骨头完好，没有错位或者骨裂的迹象，伤口清洗过，只是轻微的擦伤。从出血量来看，没有伤到真皮层，去医疗点简单包扎一下就好了。王哥，你还好吧？是我们工作的疏忽、啊，场地没有检查完全。卢万万，你还能走吧？哎呀，我还行，不痛的。王哥，你真爷们儿。啊。 还是有点疼呢，那你要不要喝点水，回点血，回点蓝啊？我不渴，这也不是一个游戏体系啊。要不麻烦你送婉婉去医务室吧，婉婉受伤了，她需要有人陪她。那比赛怎么办、啊？我们一个队，那岂不是全军覆没、呃？算了。 还是麻烦你和半夜陪我去吧，没什么问题的。王哥，你真是条汉子，那我去比赛了。哎，王玉阳，你和王婉可是搭档，你不会要抛下搭档不管吧？我来。你带着光来临两颗心的

再整理回来的。嗯。啊！我仿佛闻到了一股恋爱的酸臭味儿。嗯。啊，你好，我是翻译人出的室友。我是顾强，做人出的室友肯定很辛苦吧？那王之密也是。那王之密是啊，我倒是习惯了。我最受不了的是他对我笑，尤其是那种皮笑肉不笑，像这样。 嗯 <laughs>、呃，我加你个微信吧。好、啊，你扫我。啊，放我下来吧，我很重的。你瘦了，而且，我不是会抛弃队友的人，哪怕是已经把我换掉了队友。对不起，我以为和王玉阳一组。 我觉得你应该也不想跟我一组。以后愚蠢的事情不要做。还有，你这样根本找不到男朋友。对了，我刚刚说谎了。什么谎？你受了这句。哎，你信不信我毒牙你？以你高中的成绩，你化学应该没及格。我现在就报补习班，早晚毒牙你。 你把我放下来吧，不然又要被人传绯闻了。 动作很专业嘛，来之前学了急救知识。不愧是运动员，自我保护意识强。我不是担心我自己，而是担心某些愚蠢的队友。 你说的不会是我吧？会有一点疼，忍不住的话可以叫出来。你在关心我？哎、要不要我帮你吹吹？ 我自己能喝。我随口一说。我有点渴。豆浆。来之前给自己准备的。 你这个人有点奇怪神神秘秘的有时候又很贴心我难过的时候总能看到你然后我就就什么明明是讨厌你怎么会动了心我身不由己慢慢向你靠近这莫名其妙 的空气和呼吸，让人窒息升温的爱意，怎么就怎么就被你绑住了心，就这样不经意，没那么难没道理爱上你，你脸红什么？

配不配啊？西白会不会喜欢？表哥，你说呢？你看配不配？表哥，配，嘿，配。我怎么觉得你像骂人呢？你今天这一身和你平常不太一样。你不懂，西白说他喜欢文静的女孩子，所以我决定转型了。 从此以后，我就是文静本静。不过你这个大忙人，竟然没有拒绝我陪我逛街，你该不会是有事求我吧？西白不会喜欢这个，太幼稚。星宇，嗯，如果你被一个你认识的人亲了一下，你会怎么想？ 不是，看到我跟洗白了吧？怎么样，画面美不美？像不像偶像剧？嗯，你会怎么想？还能怎么想？当然是愿意啊！洗白那么可爱，以后是要嫁给他的，然后三年生俩，孩子就叫梦欣、梦雨。 妈呀，太可爱了！换衣服，赶紧嫁给旭白。原来，可以接吻，就代表两个人已经在一起了。 不就是自习吗？这么精致，不知道以为你要去约会呢。我就是去约会的，<laughs> 管做题就约会，学霸的境界又提高了、嗯。罗婉婉，你作业写完了吗？要不要一起做题？ 婉婉，陪我做题。刘婉婉，我帮你打水，你陪我做题，待会就这么说。 男朋友突然出现，给她一个惊喜啊！死定了，要学静脉穿刺了。躲得了初一，躲不了十五，咱们早晚有一天要动真格的。认出、嗯、学长。 好巧啊！这是我的杯子，我能喝水吗？哎，罗婉<完>。哎，我的杯子。给你买水喝。哎，吃鸡比赛你受伤，可是人畜把你送到医务室的，当时关系看着挺融洽的，怎么今天一见面就想跑？ 他得罪你了？有古怪。今天提到他，你没有炸毛，也没有吐槽他，表面越是平静，内心很有可能越是汹涌。我知道了，那天在医务室肯定出事儿了。没有，什么事都没有。你知道什么了？别乱说。 那天你肯定做了什么事儿得罪人初学长了，所以他今天是来兴师问罪的。你不敢面对他，掉头就跑。什么？我说对了吧？我就奇怪，我不认识他。啊？哎，学长的报复心也太强了，我一个室友都连坐。大部分同学操作有误。 所以疼痛感会比较明显，在实际操作呢，我们会使用针尖斜面向静脉左侧指刺法。来，大家来看我啊，这个就是针尖斜面，针体与皮肤之间的角度呢是三十到四十五度角。见回血后，立即压低针柄，将针头沿静脉进针少许。 课后，同学们呢，两两为一组，多加练习。啊、我们这堂课呢，就是要多练。来，我们看一下 PPT，看一下血管内膜结构。啊，不是吧，互相扎，这得多大尺？我，咦，要不你就放过我吧，没事。 我会好好学习，对你负责的。啊！同学，同学，可以帮我把水杯传给卢婉婉吗？卢婉婉，对，谢谢。 我们来看一下血管内膜结构。赵蕊，给卢婉血管内膜是血管壁的最内层，它是由内皮和亚内皮组成的。玩玩这是三层中最薄的一层。任初学长，好巧啊！谢谢。任初学长，你知道吗？上一次吃鸡比赛，我差一点就拿到名次了。 如果不是学长你中途弃赛的话，我们应该能拿到前三名的。不过能和学长你一组，我就已经很高兴了。嗯，我的杯子终于回来了，学长还给我打了水。快看快看，小花小草合体了，太般配了，好养眼啊！ 这刚多长时间啊？学霸的绯闻对象就从我们婉婉换成了关爱。哎，听翻译会长说，你被认出送去医务室了，他有没有好好照顾你啊？我不想提他。怎么了，婉哥？他欺负你了？他对你了？嗯，亲我一下。 亲你？什么呀？你不是脚崴了吗？脚崴了也要做人工呼吸啊？这男神，这这救人的方式也够特别的啊！不是，是那天他带我去医务室，然后我们到了医务室，他就让我坐床上，他开始给我包扎，然后。 人初肯定喜欢你，他怎么可能喜欢我？我就是个平平无奇的学渣，他怎么可能喜欢学渣？胡说！你哪里平平无奇了？小妹，嗯嗯，你就是门门挂科，补考回回低空擦过。他就算要喜欢，也应该喜欢像关爱那样的女生。他喜欢我什么呀？ 喜欢我成绩差，喜欢我见他不洗头，好、啊，就算他喜欢我，那他一点表达都没有，都没有正式的表白，他就可以唐突的亲我吗？这可是我的初吻，合适吗？嗯。 校草不一定得配校花，外人的眼光不重要。我情路坎坷，你是不会懂的。之前暗恋安家贤好几年，结果以失败告终。后来想追你吧，又没追上。现在还指望学霸能喜欢我，梦别做太多，会得抑郁症的。不是，你说什么？没什么。哎，等等，到底怎么回事啊？你什么时候追过我、啊？嗯 你追我干嘛呀、啊？还能干嘛？缺心眼儿吧你！我想找你谈恋爱。这疯了吧？跟我谈恋爱？你追我，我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啊？所以说，我情路坎坷。不过，我现在迷途知返了。<laughs> 我确实是个无疑的男闺蜜体质。<laughs> 现在想起来，我跟你做兄弟挺好的。那是，还有比我们更铁的兄弟吗？嗯 反正我又不是没人追。再也去抢蓝的时候吗？呃。站住！你保研的事情怎么样了？平大的师兄约我下周去实验室，我想再看看。平大不错，不过你要不要看看本校的实验室啊？计算机系的老师有联系过我，那你可要好好考虑考虑了，选学校。 不仅是要看教授，还要看学术氛围和课题的。嗯。王迅宇送给你的，他怕找不到我。这种馊主意你也答应了？我又不想用手机，又不想他担心，只能这样了。你表妹特别粘人，我女朋友要是也这么粘人就好了。你有女朋友了？罗婉。